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29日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国内出现Delta变种病毒，搁再变种的 AY 病毒。另外，伫高雄有民众做 BNT 疫苗了后，规身躯乌青结灰，认定是严重的不良反应。指挥中心伫咧开放8大行业 KTV 欠员工的问题，目前正在走踪。另外，国内敢会开放祖国医疗移工入境解决欠工问题，政府正在讨论。高雄城中城大火调查小组下晡公开调查报告，认定消防局、工务局就要加强稽查。不过市长单期卖无来到记者会，引起正人议论。节目一开始，赶紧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共款无增加本土病例出来，不过有增加5个人带病入境。指挥中心表示，咱国内疫情渐渐伫咧稳定，对即马开始，若准有主持演讲、有保持社交距离，就会当变挂嘴安。另外，讲到第13轮主疫苗提供 BNT 加 AZ 这两种，若准有符合的资格民众，就要赶紧去做登记。还佫一件代志要来提醒咱的民众，就是咱国内出现头一个 Delta 变种病毒，搁再变种的 AY 病毒咯，是一个外国人伫咧隔离期间采检来确诊，目前是袂影响到咱的社区安全。国内新冠肺炎最新境外2日，又新增加5例Delta病毒，有3个是属有突破性感染，其中包含国内头一个俗称 Delta Plus 的亚变异株 AY.4.2。个案是50多岁英国籍男性，捌做过2剂 BNT 疫苗，入境集中检疫所采检才确诊，对社区无造成威胁。它的传播力较一般的 Delta 变异株大概是高10%左右。至于说它对于疫情或者是疫苗保护力的影响，都还有待进一步的一些研究。因为本土疫情稳定，已经连续线第4天无病例，指挥中心阁宣布，为即马开始，单人也是真侪人直播、录影、主持、报道、演讲、致辞、讲课，只要保持社交距离，也是加隔板，就当伫正式翕相也是进行的时阵，唔免挂嘴安。卖场、夜市也考虑开放试食。试吃原则上应该是会同意可以开放不过我们还是等经济部最后的结果出来。那夜市边走边吃这边可能考量是说关于这个夜市里头边走边吃的一些卫生。另外，指挥中心也公布第13期疫苗注射计划，要提供 BNT 甲 AZ 疫苗注射，并无开放一般民众换牌子。BNT 疫苗的部分，第1期开放12岁以上民众会当预约，第2期是12月初8进前，做过第1期的18岁以上的民众。预约时间为11月初3早起10点至初4中午12点。AZ 疫苗部分，第1期开放50岁以上民众预约，第2期是8月27进前，已经做过第1期的18岁以上的民众。预约时间是11月初3下晡2点至初4中午12点。AZ 甲 BNT 注射的时间拢是11月初5至12。4个施打对象的话，那 BNT 的话大概有143万9千人哦。另外 AZ 的话总共有98.7万啊。若是青少年 BNT 第2期是毋是如期伫校园做？指挥中心是讲会请教育部先发第2期的意愿书做调查，也伫专家会议进行讨论。另外，外团因应着农历春节返来台湾的人侪，考虑入境14天的防疫旅馆天数要缩短。但中间是讲，目前也是维持边境严格管制，入境检疫14天，佮加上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记者综合报道。讲到疫苗的不良反应，近日咧高雄有一个查甫人，好亲戚是做 BNT 疫苗了后，说规身躯乌青结灰，规身躯是红拍拍，去互通报是严重的不良反应。另外，伫咧家人有一个富人人，伊7月底做 AZ 疫苗了后，双脚是无多炙热，不过病院也认定讲，伊这毋是不良反应。这位富人人家己开钱去做检查，才发现讲可能是血角甲伊的血管塌掉咧。手骨变乌倒红，规身躯拢照红点。高雄一个有风湿免疫病史的姓林查甫人，17组 BNT 头1剂了后，过2天出现乌青、放屎有血迹的镜头。2日去高雄病院急诊，发现脱血筋，而且血小板加甲剩1清，互人通报是严重不良事件。身体有多处的这个出血点包含口腔、颈部、皮下、腹部、皮下以及下肢皮下。那有自发性的瘀斑，是呈现在表面的皮肤上面。
这个查甫人住院治疗了后，血小板已经有升悬。另家人这个坐轮椅姓陈的负责人7月底做完 AZ 了后，出现了一半身无力，怀疑是不良反应。10月初，伊转诊去中医了后，互人诊断是两骨部分关节破去，伊自费抽血，发现好亲像太血筋，认为是疫苗造成的。我安排的做检查血栓，证明我是血栓没有的问题。如果再拖下去，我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伤害。这个负责人的例，候选人代表认为通报机制失灵，应该爱放宽认定，而且流程爱较清楚。疾管署讲会加强甲医疗院所沟通，佮讲若有疑虑，拢会当通报。需要医师或是公共卫生单位来通报。那这个部分，而且不一定是要跟这个疫苗有相关的，我们都只要任何疑虑都可以通报。国内疫苗不良事件通报已经破万件，200个新增加116件，唔是真严重，也甲好亲像严重不良反应。有4件 AZ 甲莫德纳治疗后死亡事件。自 BNT 的学生囡仔内底，通报心肌炎的不良反应有15例，目前有2例还搁咧住院。指挥中心是讲会持续关怀，也会请地方卫生局掌握状况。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咱国内疫情渐渐稳定，而且是连续几多天拢无出现本土病例咯。行政院昨夜宣布讲，8大行业会当带条件来开放，亲像 KTV 是会当免挂嘴暗着唱歌，也会当食物件。就真侪网友伫咧网络顶头讲，即要来赶紧注本 KTV 唱歌的时间咯。不过伫咧台中有 KTV 业者伫咧疫情期间，因为员工走真侪人，差不多走了3-4成，要安怎甲即寡员工找倒转来，这也是一个大问题。摕消毒水倒啊碰椅，全部拢消毒。行政宣布11月初2开始放任防疫措施 ，KTV 唱歌免挂嘴暗。政策一出来，生理有希望恢复 ，KTV 的员工上班时真欢喜。停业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上班了，就一定会很担心啊。现在开放的话，当然心情就会比较好，至少就是我们就可以正常上班。对，很高兴，非常有活力。台中 KTV 业者表示，疫情期间有3到4成真力离职，就算进前开放唱歌，毋过也是爱挂嘴暗，消费者无什么兴趣。毋过即马要开放，将嘴暗摕落来用唱歌甲食物件，来客数有个会增加4到5成。除了餐饮备料爱赶紧，人力也爱补足。做食材那些的部分的话，会因为就是说那时候不能做，那所以他们就相对去兼别的工作这样子。人力的话，我们会视情况，我们目前已经有先补一些人在准备了，那我们到时候会就是视情况再调整这样子。疫情等候，卫福部28也宣布8大行业慢慢放零，无少者陪业者符合4项防疫管理条件，而且提出申请，经过地方政府核准，应开放营业。台中市府表示，爱国家专家研究定出指引。中央已经宣布那很可能近期之内会开放8大行业那因为台中市呢已经接到这样的讯息，所以今天下午我们会召开台中市的防疫会议。在会议当中，我们可以随着专家还有我们市政府相关的人员开会开完会以后，我们会做计划的宣布。KTV 甲8大行业陆续开放，考验地方政府的防疫措施，甲业者的调度应变能力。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受到疫情影响，移工暂时无法入境，咱家庭的看护工也真欠人，大约是欠26000人。劳动部拍算讲要互先注过疫苗移工来入境，目前也当咧和指挥中心讨论，敢要用专案来甲因应征。另外，指挥官陈时中也讲，旧历过年特别到啊，边境的检疫敢有法度应付到遐尼侪人。另外，移工做的疫苗品牌，咱台湾敢要承认的，这个部分拢搁爱讨论。台湾暂缓移工入境的政策也未解除，病院陪病外籍看护明显变少，加上大医请临时看护的行情，伫疫情期间出现起价现象。有年岁民众依然选择老老照护，陪伴超过90岁爸爸伫病院奔波。有没有想过要找外籍？不想。第一就是语言的沟通的问题，第二就是钱的关系吧，根本没有办法负担。
就算有钱，也不一定请得到人。台湾去年底先禁止1年移工入境，今年5月扩大到全面将返来台。疫情以来，家庭看护移工已经减少2.6万人。什么时阵应解封？劳动部咧向指挥中心申请专案引进，无限产业合作的疫苗移工拢应来台湾工作。现在在朝向开放的路，不过也要考虑到量能，因为马上就要春节的。小的他一直在讲防疫量能不足，那你不是讲你都已经提前部署了吗？难道你不晓得过年的时候有人要回来吗？我们目前使用外籍看护的，有些是属于比较弱势的家庭。那这样的情况底下，我不能让他的缺工、能力短缺的问题用完全回归市场机制去解决。特别春节等下台湾人多，移工入境14天检疫期，都要甲台商海归学生抢防疫旅馆，而且报告做疫苗抢牌，台湾是不是成真，也是一个问题。会不会把那个世卫组织目前认可的疫苗也列入外籍移工来台的条件？这个会综合评估。有中人私下表示，越南接受中国疫苗援助，1年要买，所以若放任移工入境，因有偌侪人符合资格，拢爱等指挥中心评估了后规范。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城中城大楼发生火灾，造成真侪人死亡。市政府也造成火灾事故调查小组，伫今下晡也召开记者会。伫记者会顶头表示讲，虽然无行政机关来违法，不过消防局甲工务局无加强稽查，伫1年来就要加强改善。另外，讲到这场记者会，市长陈其迈无亲身来到位，也引起众人议论。记者会进行默哀10秒钟，这个就是城中城大火造成46人死亡、41人受伤。经过10几天的调查，市府甲府外学者组成的火灾事故行政调查小组下晡公布调查结果，认定这场火甲人为的放火有真大关联，也认为消防甲公务2个局处作为是无够积极。在行政上，各单位仍应该要积极行事，克服困难，而不应该以法令不完备或不合时宜而未能有更积极的作为。调查小组指出，行政机关虽然无违法，也佫给予公务员服务法，行政机关应该有更加积极的作为。因为消防局发现城中城产权复杂的时阵无积极辅导，案件受诉界也无求助。公务局实在看机关的方向联系不足，也无积极来辅导基于公务大楼成立管委会。我不能接受，我觉得怎么接受呢？到了事情发生的这一刹那，大家都在推卸责任。下台是因为他要负责任，可是这样对他们也是，我觉得这样对他也是不公平啊。调查报告公布，有做好认为这是市府伫推卸责任，也有做好认为袂使怪市府的官员。不过，这阵只有公务甲消防2位局长辞职。记者会现场也无看到市长陈其迈到场，也国民党议员批评市长伫闪避。因为这个是尊重独立行政调查的11位委员。作为一个行政机关的我们当然会依据这个结果去追究责任。调查小组解说，记者会是对外宣布，不是向市长说明，所以无希望伊到场。市府未来也依据调查报告追究责任，不过无明确说明追究层级。另外，消防甲公务被列出的疏失，要求在1年内改善完毕。记者综合报道。代替德鲁古自强号发生败北意外，嫌犯地基上甲越南移工阿好啊，自顾交保了后，花莲地检署遂提出控告，法院驳回原裁定了后，伫今仔下晡地方法院召开羁押庭，法官最后裁定延长羁押，李基上等人当场是抓回看守所。交保3天的李继祥甲越南移工花本好，因为地检署控告了后，高分院驳回裁定，而到下晡重开羁押庭，两人拢讲家己无逃亡的可能性，不过法官最后也是裁定延长羁押，当庭逮捕各送回看守所。仍然认为有羁押的那个原因及必要性，自今日开始，执行第2次的延长羁押，当庭逮捕并送看守所实行。法官问两人是不是应该提还旧保金，李继祥表示应该借10万，法文好是弱势无法度提出。佮问是不是接受电子镣铐科技监控，两人无异议。原本叫是维持旧保，结果宣判属押，和律师是真意外。我们就是尊重法院的决定，但是还是遗憾的，就这样。谢谢。李继祥花本好交保了后，社会真侪批评，因为49条人命200多人受伤，民事赔偿金额真济，加上刑事责任也无确定，被害者家属真在意法律是不是应行行公平正义。我们很感谢，就是那个检方就是积极的也捍卫这个家属的权益了哈。法官也听见了家属的心声，我想法官也知道他也很可能会跑掉。
根据花莲地方法院资料，这摆李义祥发文后9月2日第2摆延押，依照规定加上这摆拒保在外天数，李义祥爱伫11月23，发文后爱伫11月22才会佫开第3摆延押庭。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有一只外国的货轮，号做幸运号，日配经过中华外海，好亲像是去弄着海底物件，伊规只船的船舱遭水入去，货轮是强要沉落海。加在海巡人员赶到位，甲船顶的7位船员接登去台中港，也随通报疾管署进行相关的检疫。货轮的部分也会加强监控，防止漏油造成海洋污染。船身向倒边斜去，伫海上强要沉去，大海鹰阁一直现船身，互情况更加危急。海巡蓝艇接到通报，赶紧前往救人。船愈斜愈严重，暗时已经达到25度，都惊讲这个情况愈来愈害。海巡队员想要挖紧这只货轮，甲船员接起来，不过东北季风真强，变作是救援上界大的考验。第3名、第4名，再2名过来，腰钩动到。代志发生第2摆，这只西亚山共和国籍的货轮幸运号，好亲像弄到不明的物件，滴输到船舱入水，伫中华外海发出求救信号，海巡队员出动救援，将7个外国籍船员接登来台中港，船员真惊吓，好在再无受伤。那海巡艇抵达现场以后，发现船身已经倾斜到25度，船长决定弃船。所以立即靠近接驳7名船员。7个船员分别是缅甸加印尼籍，目前也依照规定安置伫防疫旅馆，必须经过14天的居家检疫，才会当进行海事调查。这只货轮目前伫中华乌拉渔港西方3海里的所在落定，听候到天气稳定，才会拖到安全的水域。目前船上仅有残余的柴油，并无重油，避免船上柴油漏出。令现场也有海巡署持续派员监控有无漏油污染情形。航港局表示，目前无油料泄出，不过会持续监控，避免影响继续扩大。记者综合报道。咱人拢会破病，毋若是身躯会破病，心理也会破病。任何行业毋是新鲜，拢会破病。针对着情绪的问题，咱就要特别注意。伫台北市的刑事大队有一个姓陈的警察，因为伊的情绪失控，伊主管爱伊先坐计程车登去休困，毋过却伫咧车顶甲计程车司机发生冲突，甚至落车了后，阁甲外送员的餐点抢走。这位外送员今仔日出面指控，讲这位警察毋若无要甲伊和解，佮毋若无甲伊回息咧，佮想要赶紧来和解。台北市警察局表示讲，已经先甲这位警察强制送病院治疗，也会依法来侦办。还好，可是他整个过程是抢我，然后而且跟我有拉扯，然后又把我压制，那我整个觉得就是很恐怖。受到代志发生的经过，外送员林先生也是真惊，提出对话记录，想袂到讲送餐到大号门口的时阵，突然间有人甲伊引导压伫涂骹，甲伊拍，更加抢走伊外送的餐点。命案才发现对方竟然是警察，实在无法度相信。照理说，人民保姆是保护我们一般民众，那我整个过程当中，我也没有。就是有抵触到任何处罚的行为，其实造成我心里面的恐慌，其实还蛮害怕。被指控的是台北市现代特训中队一位姓陈的员警，顶个月23身体无爽快，请假去看医生。迄案归队了后，讲话就颠颠倒倒，精神无啥好。伊顶时发现怪怪，叫伊同事陪伊坐 Uber 登去宿舍休困。无想到讲，伫咧半路，敢若情绪失去控制，先甲 Uber 的司机发生冲突，佮冲落车。这几位外送员抢走也餐点。这个是先就医，可是另外一个角度呢，全案呢，我们查处完毕了以后，主动的，我们就移送了地检。警方对这位同事的行为表示道歉，并且强调这是个案。同时也讲，警察因为执行时间失调，才会发生冲突，抢走人的餐点。目前已经把人强制送去，并且依法移送私人地检署侦办，但是已经对警察的形象造成伤害。记者综合报道。人讲社会是溜溜秋秋，就爱食可啉2蕊目睭。
这个网络诈骗有的是骗真大条，不过讲到这个买物件的诈骗，虽然是真细条，但是也是要注意。最近有一种卖物件的网站，只有一页，刷伫咧广告无着实信义乡的册门啊。信义乡农会也接到真侪民众打电话来问，目前农会也报警察处理啊，也呼吁民众买物件的时阵就要看好真相。这册门啊，政治人物徛台挂保证，也有工厂的促销相片，这一页式广告，和南投信义乡农会问的电话是接不线。哦，那不是我们，那不是我们的网站，那个是盗用我们农会的图片，所以你不要被骗了。门仔是南投信义乡有名的农产，每年5月、6月是产季。今年农会加工的门仔是早都卖了，即马所有不肖业者伫网络盗用农会官方商标甲相片，用广告吸引民众买来路不明的门仔。当地民众甲农会拢感觉品牌权益受损，佮烦恼消费者买到来路不清楚的门仔，开钱佮上心向警方报案。接到非常多消费者的电话说，有看到我们的产品在网络上面在贩售哈，结果我们一经查之后哈，因为它是主打是我们信义乡农会梅子木工厂，而且是信义乡这边的鲜翠梅青翠梅哈，可是我们发现这不是我们的产品。信义乡农会梅子木工厂向检方报案说，有那个夜市的广告去利用他们的商标来贩售相关的梅子产品，然后警方呢已经受理并着手侦办中。农会表示，一页式广告拢无留联络方式，民众若看到共款的信息，影响农会来确认，千万唔通互骗去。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带观众朋友来看全世界的新闻。美国国会头届举行听证会，调查一寡大间的石油公司的高层，看因敢有乱宣传石油对气候影响的假消息。另外 ，COP26气候峰会第31就特别开始咯。联合国的开发计划署要出一段影片，就是用恐龙来呼吁人类，就来看重气候变迁的问题。美国国会2月举行听证会，调查各大石油公司是不是继续误导大众，化石燃料在气候变迁扮演的角色。埃克森美孚也有壳牌石油、美国石油美国分公司、雪佛龙这石油的大厂高层，一个在时事的镜头前接受众议院监督甲改革委员会国会议员6点钟的拷问。这是因头一摆伫做出宣誓的情况下，来回答国会议员这个气候变迁的问题。Mr. Woods, how long have you been CEO of Exxon? Since 2017. Mr. Woods, in your time as CEO, have you ever approved a climate disinformation campaign? I have not. Ms. Watkins, how long have you been president of Shell? For 3 years. Ms. Watkins, in your time as CEO, have you ever approved a disinformation campaign? No, I have not. 苏格兰格拉斯哥 COP26 气候峰会3月1日登场，联合国开发计划署推出一支创意电脑的动画影片，主角恐龙呼吁人类要重视气候的问题，莫亲像因上款行上灭绝之路。Going extinct is a bad thing, and driving yourselves extinct in 70 million years, that's the most ridiculous thing I've ever heard. At least we had an asteroid. What's your excuse? 格拉斯哥当地也环保人士行上过路，强调世界正在烧，各国领袖必须要立下具体指标，让世界避免升温1.5度以上的灾难。另外，中国艺术人士兼有名的艺术家艾薇薇是认为，无用毋茫讲，干那一场会议就使解决气候危机，并且指出，假使中国政府想要做，其实在气候变迁这方面扮演一定的角色。公视新闻林浩如编译。商品爱做广告，即马连选举投票也着爱做广告。这个月31也就是日本的众议院选举投票日，因为日本的少年人对政治是正敏感，无啥关心。为着要增加少年人的投票率，民间也发起催票活动，因请明星来鼓励民众爱会记得去投票。Your vote is your voice。投票はあなたの声だ。讲投票的好处，佮讲家己去投票，这是日本民间针对31个众议院选举投票日所发起的艺人催票活动。日本少年人普遍对政治无兴趣。日本第一届众议院选举，20至29岁少年人敢若1/3的人去投票。为了抢少年票，佮有关少年人的投票率，民间家己办理艺人催票，也请渡边谦、小栗旬拢总14个艺人共同录制广告。毋茫互少年人会当参加政治甲社会话题。投票率今回上げたいと思って始めましたけど、
もしかしたら今後10年、20年かかるようなことかもしれないですね。でもまあ、それでもいいので、少しずつみんなで、政治的な関心っていうのを高めていって、みんなで政治に関与していくっていう社会になったらいいなと思ってますね。虽然艺人吹票引起话题，不过实际上这少年选民的反应，好亲像嘛是同款冷。自分の生活に直結してくるっていう実感がないっていうのは一番大きいかもしれないですね。It's not really something that they study in school, and even if they do, it's like quite a limited scope. And for them, it's like they feel like. For the young girls, especially, I think they think it's a man's world. 除了艺人吹票，为了提升整体投票率，日本投票方式原来真多元，亲像方便投票迄天无闲的人有事先投票，另外还有伫国外尊顶南极工作的投票制度，目前杜江村太空人的投票方式也由台官方制定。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译。缅甸军方伫今年2月政变了后成立军政府，这个月19受到国际社会甲因施压，因也把几600名政治犯放出来。不过，根据着美联社独家的报道，讲这寡政治犯去放放出来了后，也逼出军方会伫家监内面苦毒一寡人。防管的政治犯对衙前的人员往出口方向行，听候因出关，伫边仔的家属立刻甲因秀水消水开。缅甸军方政变了后，关超过5000个抗议人士，伫国际社会抵制压力下，这个月19，第一批500个政治犯才释放回厝，所以军方伫监狱内底虐待包括记者等人才被控。He's like holding like one of the bamboo stick or something. I don't know, but he hit me like this. It's like 2 hours. Whenever I answer it, he doesn't like it. That the guys, standing on my left, hit my face and hit my head. 这是外国媒体美联社独家采访3个反背军方的人，所集配也甲各种相片，公布缅甸军方虐待犯人的状况。ကျွန်တော်ဆန္ဒပြကြရပေါ့ဆန္ဒပြကြရနေပြီးတော့ကျွန်တော်စစ်တပ်ကနေနဲ့ရဲနဲ့ပေါင်းပြီးတော့အကြမ်းဖက်နေနေပါတယ်အဲ့ချိန်မှာတရေဟိုဟာသူတို့ကဖမ်းဆီးတယ်ကြက်ညက်တယ်နှိပ်စက်တယ်ဒီလိုမျိုးလုပ်တာတွေနဲတာမဟုတ်ဘူးဖမ်းသမျှတွေဒီလိုပဲလုပ်တာပါသူတို့ကလုပ်တယ်နောက်ဆုံးကျွန်တော်တွေးခဲ့တာတော့ဘယ်လိုထိလဲဆိုတော့非营利人权团体警告人权表示，全国警方甲军方虐待防管的人是缅甸军方一向的做法，真侪酷刑拢是军方设施来发生的。部分伤口伤痕的相片，经过人权医师协会检视了后，讲这是常态性虐待，才会造成这种的伤害。第一批政治犯释放了后，也有上千人伫监狱内。对虐待犯人这个指控，缅甸军方是拒绝回应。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译。台湾基进的立委陈碧慧去互罢免，中选会也宣布台中第2选区补选是伫咧明年的1月初9投票。外界就伫即期讲，这补选是调工无要含年底公投做伙来举行。中选会主委李进勇和行政院长苏贞昌拢表示，公投是针对事件，补选是选人，本地就无共款。台湾基进党立委陈碧慧予人罢免解职，中选会宣布台中市第2选区的补选会伫明年的正月初9来举办。洪耀伟讲，这是调工要含12月184大公投来加人气。中选会主委李进勇呼吁讲就事论事，行政院长苏贞昌嘛出面来车盘。补选是选人，公投是对事，这本来就人跟事分开，也是立法院的法律规定。公投是对事，那么选举罢免呢、补选这个都是对人的啊。在法治的精神上，那么公投跟选举啊，他们没有合并的相关的规定。那同时，我们也希望啊，大家都能够就事论事。面对4大公投案，民进党正积极来咧备战。今年6月中执会通过5800万特别预算案，27党中央搁再来发函到各地党部，公布党公职公投的补助行情，其中伫个外口来挂看板，一个人上悬会当补助25000块。国民党咧摇伊讲，民进党党国无分，上尾会来演变做倒过的公投。等于是对政府政策的一个信任投票。如果到时候同一票远大于不同意票投出来以后，那蔡英文身为
我国的元首他就必须去思考，他所任用的这个苏内阁是不是适用，是不是还可以获得人民的信任，所以他的结果可能会变成一个倒阁的这个公投。从过去到现在，中央党部只要是有活动，就会去编列预算，全部从上到下全员动起来。那没有所谓倒阁与不倒阁的问题。若你甲战场转移到年底四大公投，也佫有明年中二区的补选，国民党的人选还未确定，民进党佫传出讲，前立委林静怡会来出战的机会真大。对外强悍，对内温暖哦。然后我觉得在这个政治的场域，他的那个角色跟我蛮像的，我都会用100%的力量来帮忙。离中二补选还佫有2个多月，哪力已经开始咧布局，年底四大公投嘛，互看作是中二补选咧试验证。记者综合报道。今年1月到9月累计的出口金额已经超过美金3200亿，那甲英国同时间来比是目前上悬的。另外，主计总处自9月公布，今年第3季的经济成长率是3.8%，前3季的 GDP 年增率是6.74%，全年的经济成长率有机会破6，达到6.01%。类似型产业受疫情冲击，观光旅游、餐饮业是重灾区。第3季营收真惨，不过即马降级未解封，餐饮服务业8、9月开始转好，大小服务对咧受惠。去年大概10月、11月的时候，一个月大概1万多趟次，最近这几个月，一个月已经在2万趟次左右，大家都是成长1倍，而且还没到年底。有中型航空员工巴士驾驶因为空服员技术减班，工作受影响，收入减少，决定家己找出路，导致大量塞车。随着疫情转好，收入愈来愈稳定。等到这些在完全开放的时候，就回到星期5、星期6都可以跑到天亮的话，那这样的话收入可能可以再多1万至2万。部分类似经济慢慢转好，加上甲今年9月出口外销订单经验，继续搁创新高。主计总处公布，今年第3季经济成长率是3.8%，前3季 GDP 年增率是6.74%。乐观预估，2021年全年经济成长率有机会破6%。那假如说，第4季是维持我们8月份的预测是成长4.01%的话，那全年预计会成长6.01%。不过，学者分析，影响今年经济成长率依然受不少外部因素干扰。比较大的问题还是在于疫情，国外确实是有往上走的一个情况。美国的话，它就是经济成长率下修，像现在中国限电，那台湾的科技产业其实受到一些影响，变数就相对比较大一点点。主计总处表示，国内投资明显比预期较好，出口也继续扩大。不过，电子供应链依然受国际疫情甲美中经济问题联动影响。不过，今年经济成长率无大，这个网络纪录增加。记者综合报道。人讲以食付表心，咱台湾的医护人员大家辛苦啊！今年的医疗奉献奖有8位医疗人员得奖，有台湾儿童心脏学之父的代教授卢鸿基，也佫伫咧长期伫咧屏东内部服务中低收入户甲受刑者的气科医生黄尚志等人。总统蔡英文伫下晡毋但亲身接见，也肯定这寡人的奉献。第31届医疗奉献奖得主公布，有8位医疗的从业人员获奖，因进入台湾各个所在偏乡甲离岛，其中被称作台湾儿童心脏学之父的台大医学院名誉教授卢鸿基，一生投入儿童心脏病的研究，甲心脏病囡仔的存活率提升到90%，到即阵已经救活7500位心脏病的囡仔了。我们少子化最厉害，死亡率又后多班。换句话说，我们的儿童已经少了，死亡率又后段班，应该要提升我们的儿童的健康。要这个选伫屏东县内埔乡龙泉村看病的气科医师黄尚志，伊伫服务真侪中低收入也有营民，因为毋甘受刑人喙齿痛无人照顾，20年来毋管透风落雨，骑着机车到家看诊，连艾滋病的受刑人也拢照看。我在里面21年，前面15年没有健保的了，那所以说他们来看诊，你要收费要收的像外面一样，那个是不可能的啦，那到最后就是说算了，就做功德了啦。总统蔡英文也在29下晡接见这医疗奉献奖的得奖人，肯定因为台湾医疗所做努力，让民众看到更加多医疗领域奉献的成果。有好几位在医疗资源缺乏的地区，
或在特殊医疗工作的岗位上，长期默默付出，守护着民众的健康。另外，总统也感谢所有医护人员牺牲甲力，一直冲刺，互国内头一剂新冠疫苗注射人口的注射率达到70%，提前达成目标。这样是中央甲地方共同投入工作才有即阵的成果。记者综合报道。东北季风开始变强，温度也落真济。早温度若差真济，就容易造成心血管的疾病。就医生讲，民众会当用微微笑、举手、讲你好这三个动作来看讲家己敢有中风的危机。若准是做袂到，就要赶紧送病院。最近温度降低，尤其是透早时阵冷季季，互中老年人也甲身体较烂的人面临健康威胁。因为天气冷，活动少，啉水量减少，血就会较落较苦，血循环嘛会较差，血压就较无稳定。医师讲，这种现象会使血管内底血顶起的机会较侪，增加心脏血管塌去，也甲中风急性发作。温度如果上下差了2度以上的话，再发生中风的几率或者发生中风几率其实差了5%左右。如果本身又是三高或者心血管的患者，他发生再中风或者中风的比率确实比一般人来得高很多。根据卫福部最新的统计显示，脑血管疾病是国人10大死亡原因的第4名。中风老后造成失能的病母，也致使着成年人残障的主要原因。因为脑中风的症头包括着突发性高频无蓝两蓝、面歪一边、语言障碍，大部分无真特别的症头。抢救脑中风爱长时间，脑部若是无空气1分钟，会损失200万的脑细胞，所以消防救护人员也是扮演真重要的救护角色。其实我们 EMT 还有就是更进阶的评估，就是可以更高的抓住他中风的几率，抓住他的那个中风的征兆之后，我们会立刻通报我们的医院，让他们医院做急救准备，让他们在黄金3小时之内，甚至在6小时，可以去救治我们的患者。医师表示，患脑中风的病患，高发生中风的机会是一般人的9倍。若做当严格控管高血压、高血糖、高血油这危险因子，就会当降低20%至30%的二次中风。民众会当用微微啊笑、举手、讲你好这3个动作来测试。只要任何一个动作你无法做甲到，就应该爱记破病的时间，立刻卡119送医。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林园工业区接发生工程安全意外，今年已经发生7届了。加上附近有中更加石化业者，这空气污染是真严重。今下晡时代力量立委陈椒华就举办公听会，要求林园、林海2大工业区就要进行总体检，改善污染源。经济部工业局表示，对明年开始会进行总体检。花光将暗暝占甲红旗旗，31台消防车出动拍火。高雄林园工业区3天前佫发生公安意外，这是园区今年来第7摆意外。火灾爆炸，也佫人员排放空污，加上附近的临海工业区有中钢甲其他石化厂，佫污染互高雄小港居民真不满。365天无看到清气的天顶。365天无看到一个，互看到天顶，拢是黄褐色的，笼罩整个我们工业区。你讲我遐会身体健康吗？互更替石化也佫燃煤机组包围数十年，居民这几年来一直要求改善空污，唔通互老旧燃煤机组延役，要求加严空污标准，全部拢是叫天天唔用。加盐，加盐，加盐！干你是要讲什么话啦？加盐，你要讲几百摆啦？我已经听要10年以上啊，拢无咧加盐，拢无咧改。啊，阮的人的性命拢毋是性命呢啦。公安不断空污无明显改善，29时代力量立委陈椒华举行公听会，邀请环团甲公部门参加，要求林园、林海2个特殊工业区爱总体检，全面检查太旧换新，提升管理能力。经济部总算正面回应。那期程上面，我们想就从111年开始到113年，大概这样子的方式来做。总体检包含林园工业区23间石化业，工业局表示，林海工业区无全面包含在内，是因为产业属性差别较大，大型石化厂4间相对较少，大部分甲林园属于同一企业集团，会透过企业并行推动。记者综合报道。
因为新竹渔港的建造地属海涝转向，害到新竹特别升越海保的沙坡是去互海涌愈冲愈求水。对去年底开始是封起来，要进行沙坡的复育工程，到达要到一档的时间完成总验收，会当重新搁再开放啊。海洋不断拍来岸边，造成沙坡严重流失。新竹县升越海保长2公里，唔但沙坡流失严重，甚至威胁到海岸的设施甲沿海的渔温。县政府开4000多万进行吞沙复育工程，最近按算重新对外开放，把我们原本失去的这个海岸线再把它找回来。那最宽的地方，我们大概有弄回来大概50公尺左右，所以原本的防洪林现在已经都保护住了，那沙也留住了，定沙工程也做得非常的成功。在新界海保附近有未少的渔民从事乌鱼产业，是特别重要的渔业经济。一年的产达约1亿，在地人把真期待。复育工程完工了后，观光人潮会当回流。这个福乐休闲园区包括我们这个乌鱼子的园区等等都是我们这个新叶沙滩周边的一个非常好休闲观光的地方。所来市公所卖举办真侪活动，包括海洋音乐会、骑猪马游德白加暗会，希望赶紧恢复过去热闹光景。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伫咧较早，咱台湾渔民掠鱼渔网拢是用手工车的，不过后来是用机器来代替。这款用手工车渔网技术也渐渐要失传咯。最近伫屏东东港车渔网业者和在地文书团体合作，要来小解这款已经强要失传的车渔网的功夫。早期的渔网拢是用手工车，大部分手路拢真有工。那时来变迁，手工车渔网的产业已经渐渐失落。目前屏东东港敢若剩几间渔网店，这间开卖70年的老店也开始转型。除了卖走外海专用的渔网也开始转接近海养殖场的订单。阮爸爸留落来已经这间有70几年的历史我差不多20-30年前接落来。上大先，阮爸爸是算第一代咧做拖网，伊迄个所在是电拖网，上大先是电拖网，先伊个手工的渔网了，来了电拖网，你看我拢转至山上，就是讲做渔温这个生理，也是陆地这边早期手工车的渔网到现在若敢若做文化保存，摆博物馆是真经可惜。尤其若老师傅阁找无愿意传承的少年人。照即卖状况，都已经出没几间店勉强咧经营。若阁无对时代的变化，这样产业真正会无意。即卖拢工业化，就已经好像这种物件话拢机械车，你就减少人工，大陆一寡物件来拢继续较俗互因那工资好种种较俗咱这就要退而求其次了，是讲咱就要变化，才当维持。对不对？即摆阮是问教阮的囡仔咧咯，咱一甲顾的安尼啦，然后时代咧演变落来安尼啦。业者讲，现时除了转型尽量接单以外，也开始结合东港小旅行的安排做文化导览，帮助游客了解东港早期的产业甲故事，嘛期待这间店传到囡仔的手头，这属于地方的渔业文化，会当继续活出新的生命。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鼓励民众会当加看歌册，伫屏东的李港乡图书馆前一阵进行大改造，即马变甲水当当，正属是带观众朋友做伙来去看卖。开阔空间、温暖舒适的装潢，好亲像是现代流行的册店。毋过，这其实是屏东县李港乡的图书馆。氛围还有整体的阅读的，你会在里面。感觉就是会比较放松，就地板还有就是墙面，对，可以感觉出就是图书馆在这方面很用心在改进。前一阵李港乡公所为着要配合县府推广阅读，真用心来改造图书馆，互民众较无压力，亲像伫咧厝里看册，嘛亲像来到网络出名的册店，更加是希望囡仔会当介意这个活泼古锥的空间。促进因加入来图书馆的意愿。以前的空间比较死硬，生闷，让大家有时候像椅子部分坐起来非常的不舒服。我把它改成一个很舒适的空间，包含灯光柔美，
椅子、用沙发，让大家可以坐得比较久。我想要让图书馆比较活泼、比较生动，重点是也要让小朋友能够进来。另外，公所嘛伫咧图书馆内底设置3台消毒机，就是希望民众来遮看册，毋但对空间感觉轻松，对防疫方面嘛感觉安心。记者综合报道。粉嘉南地区的校园幸福列车最近开到嘉义阿里山的第三国小加三 B 国小，毋但送互学校加菜金，佮邀请前读课原来大头仔来遮摆档，现场煎互学生囡仔食。好吃吗？好吃。第一届食到章鱼烧这种物件，第三国小的学生大家拢食甲真欢喜。星期三我的校园幸福列车专门提供资源予粉嘉南的偏乡学校。这届因来到阿里山的第3甲3 B 2间国小，佮替囡仔传章鱼烧。他们知道要来的时候就很兴奋，一直很期待呢。赶快礼拜5到，我想要看看到底是吃什么这样子，小朋友满心期待，每天都在问。来自社区甲民间的善心人士，为了照顾偏乡的学生，3年来已经去过将近70间的偏乡学校，讲故事互囡仔听，嘛替学校加菜，佮邀请点心单啊，互囡仔食一寡平常时较罕咧食到的物件。那一般的话，这里路程又比较遥远，所以其实外界的资源跟关心度，当然就不会像其他的学校那么的丰富啦。除了关怀小孩，就是要告诉小孩子，将来如果长大有机会了，能力过了，就是要回馈社会啊，做善事。幸福列车人士表示，这是因3年以来第一届来到这么偏远的学校，虽然路途真远，但是看到囡仔准备表演甲因欢喜的表情，都感觉真有价值。嘛，希望社会上有能力的企业会当较关心偏远学校，互囡仔有较好的教育资源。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讲到 Facebook 并且因为网络暴力含假新闻受到真侪人的批评，并且今日宣布讲对即马开始要改名做 Meta。执行长萨克伯格表示，未来会往实境相关的技术来发展，并且迄个市政的图样，今日改做无限大的调试啊。伫加州门诺公园 FB 总部外口，2位工作人员听到指令，随甲总头部讲按赞的图旧来。改做这个蓝色无限大的图形。It is time for us to adopt a new company brand to encompass everything that we do. Starting today, our company is now Meta. Our mission remains the same. We've learned a lot from struggling with social issues and living under closed platforms. I used to love studying classics, and the word meta comes from the Greek word meaning beyond. 大家早就知影 FB 正积极伫布局 Metaverse 元宇宙，不过 FB 最近代志真多，比只讲追求无穷的利润，行销对利效有害的产品，淡化处理网络暴力假假新闻，对客户的隐私保护无够。Instead of acknowledging in very explicit terms all the negative publicity and the reasons for that negative publicity, Facebook has very much decided to leave everything behind and go forward. And you can see that in the name change, Meta, which means beyond. They're really looking to dazzle us with everything that they're going to do, and it's not even in the near future. 华盛顿邮报最近报道讲 ，FB 积极推动元宇宙，有部分原因是为着要救公司政策制定者的名声，并且重新定位。带动后一波网络技术的规范 ，FB 最近才伫咧澳洲找真侪员工。萨克伯格认为，伫未来5年内 ，FB 会转型做元宇宙，利用虚拟实境加扩增实境的技术，因可会当超越时空，有更加真实的互动交流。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明仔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基隆到新竹对19度到26度，苗栗到云林是对19度到28度，嘉义到屏东是对18度到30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8度到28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9度到27度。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明仔同一时间再会。
了。